如若燕国使臣前来觐见，大王可否不再派兵去攻打燕国？我不想再有战争，更不想再有人因此而伤亡。看来这世上唯一不变的，只有寡人的利基。你放心吧，我答应你，若是燕国真的来归降，我就保他大燕太平。谢大王。寡人才要谢谢你。在寡人昏睡的这段时间，你一直照顾着寡人。如果没有你，也许寡人早已死在邯郸。良人，良人，醒醒，别在这儿睡了，会着凉的。哦，你来，我跟你说。你猜，我刚才梦见谁了？我梦见祖太后了。祖太后跟我说，她想吃云梦菊，我就去给她找。我找了到处都没有，我就去楚宫给她找。结果，我回到楚国以后，发现楚国没了，楚国都没了，这云梦菊还去哪儿找？结果，祖太后就怪我。她说：“有你在，楚国怎么会没有？”我刚要跟她解释，她就哭着消失了。上仪，一会儿你陪本宫去祖太后的麒麟看看，带上好多的云梦菊给她，跟她说：“我很好。”楚国也很好，只要有我在，就一定有楚国在，让他放心，啊！是。本宫现在在这良人房待的，每天浑浑噩噩，真的不如关进了永巷。我现在活着还有什么意思？不如死了算了。良人，你千万不能说这种话。真的，就是度日如年。楚夫人，楚夫人，别瞎喊，什么楚夫人，现在就是个良人了。不，奴婢没叫错，奴婢刚刚从厉夫人宫里的婢女那里听说，说大王已经赦免了您的罪，将要恢复您夫人的位分呢。你马上就可以回昭德宫了。真的？金大哥，
真的非去不可吗？秦国非同寻常之地，你这一去，很有可能九死一生。就算你武功再好，想要逃出来，亦是难中加难。浪儿，这是我师父的遗愿，也是全天下侠者的夙愿。拯救百姓，远离暴政，我必须要去。你有没有想过，你师父的遗愿就是希望你跟丽姐姐好好生活，能够用你的武功去保护你的家人，而不是成为侠者，不能随意放弃你自己的性命。这就是烈儿的愿望。他瞒了我那么多年，他让我那么恨他，他就是要我这么做。我必须这么想，我只能这么做。我知道，如果你不能为了丽姐姐而去放弃自己，那能不能为了我而保全自己？当时若不是你陪我去赵国，或许寡人死了也不一定。大王，你是什么时候知道我就是救你的那个人？在当初我以赵公子的身份和你相遇的时候，你拔刀相助，为寡人驱走叛军，自己却受了重伤。你当时为我挡剑，加上小时候不顾生死的为我，或许在你心中，可能只是江湖上的举手之劳。但是对于当时年少无知的寡人来说，你就是我这一生一世的恩人。从那一刻起，我便记住了你的名字，你的容颜，还有你的明月玉佩。我曾暗自发誓，无论我回来有没有当上王，我都一定要找到你。你知道吗？当我和你重遇的时候，我有多开心。寡人会不计一切代价把你带进宫，让你永远都留在寡人身边。这些年，那么多事，从我入宫的时候，误解你的时候，你为什么从来都不说出来呢？因为我不想你可怜我。当你真心实意愿与寡人在一起的时候，你就会知道我为什么非你不可。在邯郸的时候，我为什么可以说出来？是因为眼前的那一切让我想起了年少那些不堪回首的往事。我知道你受了很多苦，
不管全天下如何误会我，都没关系，只要你明白我就好了。丽亚，我愿意用一辈子的时间让你相信我的真心，因为我知道，你是我这一生中一直在找的那个人。都起来吧！谢大王。大王大病初愈，贵体金安，强健如昔，此乃大秦之福，臣倍感万幸。寡人卧病之时，我大秦的朝政就有劳众卿了。李斯，臣在。伐赵之后，其余诸国可有什么消息？启禀大王，灭赵之后，王翦将军已屯兵于燕界中山附近。除了燕国送来降书以外，魏、楚等国皆毫无动静。以微臣之愚见，赵王之后，燕、魏、楚等国必然惴惴不安。如今尚无动静，必是在静观其变。为了防患于未然，臣已经派出密探前往燕、楚两国收集信报。要是他们胆敢轻举妄动，我大秦必将占得先机。很好，诸国之事就交给李卿了。众卿，可还有其他话要说？大王，我大秦境内人心澄平，百姓丰衣足食，黑旗军士气昂扬，国力日强一日。只是当今朝政存一隐忧。说来听听。前日大王卧病多时，宫中总弥漫着一种不安的气氛。除了关心大王玉体，臣以为这种不安是源自于大王籍贯近10年，不循前朝作风，既为立后，又为立储所致。立后乃属后宫之事，臣不便智慧。然立嗣定储，却将牵动大秦朝局。当大王不适之时，朝廷人心便难安。因此，臣恳求大王审慎考虑立嗣。至于立嗣之事，寡人倒是从来都没想过这个问题。不过昌平君所言，却也有道理。寡人13岁即位，现在的几位公子，都也到了这个年纪。大王的公子，按长幼来说，分别是长公子扶苏、二公子子婴、三公子天明。臣是扶苏公子的太傅。依臣之所见，长公子聪颖好学，奋发向上，兼之身为嫡长。若立长公子为王储，公子日后必能成为一位善采谏言、广纳民意的明君。昌平君这个老头大力举荐扶苏，还不是因为扶苏有楚人血统？不过昌平君这步棋走得真是急了点儿。以大王多疑之心，怎会不知道他皮里杨秋？好，
寡人知道了。不过立储乃是大事，寡人会好好考虑的。诺。臣明白了。这么说，大王并没有表态要立扶苏为太子。是。看起来，大王有可能是偏爱天明公子之故吧。不过大王即使偏爱天明，但事态的变化，也未必容许大王这么做。您看，大王一直想要立骊姬为后，但一方是朝堂的反对，另一方是骊夫人本身也不乐意。大王再怎么心心念念，立后之事，也是白忙一场。正所谓，这世上最难算的就是人心。本宫刚入宫时，就是太过天真，以为有着母国的依仗，又有华阳祖太后的独宠，就能稳坐大秦的后位。结果落得被人暗算，被贬了位分，命差点都搭进去了。正所谓人心难测，防不胜防，也就是如此了。看来夫人重返夫人之位，已经不同以往了，深知后宫生存之道了。本宫原本一心想搞垮骊夫人，结果没想到，害我最惨的却是敏黛，助我回夫人之位的，反而是骊姬。所以，现在我也不想跟她争个高低，后位也罢，太子之位也罢，只要能和平相处，也就好了。不过，夫人，现在是东山再起的好时机。你我都和扶苏亲近，您是抚养扶苏公子的母妃，本官则是他的太傅。若将他助上位，之后咱们可是享用不尽呐。大王今日上朝，身子感觉如何？寡人觉得恢复的差不多了，这必是夫人悉心照料的缘故。对了，今日上朝，昌平君向寡人提议，要寡人早日立储。立储。大王身子一向健壮，这次一病，大臣们肯定也都慌了。有如此提议，其实也不令人意外。今日朝臣一提，寡人认为，立储势在必行。这么说，大王心里已经有主意了？其实，寡人想立天明为太子。天明？但扶苏公子才是嫡长子。再说扶苏公子他聪明细心、善良宽厚，岂有不立扶苏公子为太子的道理啊？善良宽厚，并不属于当君王的天柄。扶苏性格太过温和，不如天明果断直率。若以君王论，天明比扶苏更合适。更何况，寡人还从别的层面考虑。什么意思啊？扶苏母妃早逝，又身有楚人血统，自小受祖太后悉心照顾，又与楚夫人关系密切。昌平君身为我大秦左相，又是扶苏的太傅，若是扶苏当上太子，寡人担心，这昌平君又会是下一个吕不韦。大王这么想，也并非没有道理。只是，臣妾以为，天明对王位没有半点心思。天明才9岁，
你何以这么想？天明他生性喜欢自由，痛恨被束缚。他读经史子集不行，但如果让他举弓去野外抓几只兔子，倒还难不倒他。再说了，天明他生性非常淡泊，不喜与人争斗。如果将来让他登上王位，如何让他在这复杂的政权当中生存下去啊？寡人倒不这么想。以他的性格，若是确定目标，将会倾尽全力达成。他日若登上王位，定会扫除一切障碍，带我大秦走向巅峰。但是臣妾实在不想让天明卷入这场权谋之争中，实在是太残酷了。来，王权这回事，不是你想要，而是你非要不可。只有登上王位，才能保护自己，保护自己身边的人。丽儿，寡人或许不能保护你一辈子，但若天明是太子，他就能名正言顺地替寡人保护你。如果只是为了保护母妃，才让天明当上太子，我是绝对不愿意的。其实我是替天明担心，更何况天明他没有半点嬴氏血统，我思来想去，还是觉得不妥。这你不用担心。你忘了，寡人也没有嬴氏血统。你看我便可知道，只要掌握了大权，就算所有人都知道你不是嬴氏血统，也没有人敢说半个字。要紧的不是你是谁，要紧的是你在不在这个位置上。丽儿，寡人知道你对王位从不在意，但是许多事，冥冥之中自有天注定。就像寡人期待着这一生与你相遇，看似遥不可及，但还是实现了。如果天明注定是我大秦的太子，他定然走到这一步。左相大人，你也知道，曾经本宫要对你下毒手。怎么，你今天是来劝说，让本宫和你联手扶持扶苏吗？此亦是也，彼亦是也。曾经的敌人，也能为今日的利益结为朋友。其实不瞒夫人，近来各国情势丕变，大秦霸主地位不可撼动，征战天下，所向披靡。为了我大楚兴亡，近来微臣也不得不开始谋划了。左相大人，此等要事不可妄言。你知道，如果让大王或者别人知道，串通母国，就是死罪一条。本官之所以告诉楚夫人，无非是因为暗中观察夫人多年，
自打夫人入秦之后，对母国之事心心念念。说起来，起初和祖太后联手力争后位，也是想为大楚多谋些筹码。所以，只要论起母国，本官相信夫人绝不会出卖我。大人所言甚是，只可惜本宫不够争气，把后宫之事想得太过简单。华阳祖太后在世之时，为本宫之事多所烦忧。说起来，左相大人，你也是楚国公子。只是自幼生长在秦国，本宫实在从未想过，你对母国还有这般心思。夫人，如今后宫最有分量的，当属厉夫人和您。厉夫人向来不涉党争，想必对厉楚之事不会太上心。而您是抚养扶苏公子的母妃，和扶苏同有楚人血统。若是你我联手助扶苏成为太子，夫人之位便会更加牢靠，那对大楚未来将有深远的裨益呀。依大人看，现在还有他人想争夺太子之位吗？扶苏作为嫡长，确实有优势，朝中各臣也都表达支持之意。大王说要思虑，在这个时候，我们万万不可轻举妄动，否则本来占有上风的我们，也可能变成失势的那一方。原来支持我们的臣子，也会怀疑我们图谋不轨，别有用心，那时候可就前功尽弃了。好，左相大人，立储之事，本宫定会全力支持大人。本官先谢过夫人。景少侠，你此次远行秦国，路途遥远。虽说你借大燕使臣之名，降秦之举，恐怕不见容于吴国。老夫考虑再三，与秦少侠商议，就让他和你一同前往秦国。万不可！刺秦一事，有死无生，我不愿多一人陪我送死。荆轲，谁说要陪你去刺秦了？我不过陪你旅行，出行到秦国而已。等你进了咸阳城，我一个人再找个理由溜回来。你放心吧。秦舞阳，此行九死一生，可不是闹着玩的。你当我何许人也？我在江湖上号称万事通，有我一路跟着，包你一路顺畅。更何况，荆轲，你还欠我一招剑法。若是你一去不复返，我秦舞阳可不亏大发了吗？当然要缠着你教我剑法为止。行，你便跟着我吧。但是，答应我，无论发生任何事情，保命最重要。你放心吧，我秦舞阳什么都不行，苟且偷生最在行了。既然此事已定，老夫也就放心了。景少侠，此次远行，老夫不能随你而去，你就尽力而为吧。无论是成功失败，千古留名。我与太子殿下今生今世感恩你对燕国的厚德。先生，
客，你走到今天这一步，完全是田光的责任，所以今天我要说一句，抱歉了。我还要说一句，多谢了。先生，万不可！先生，请起。老夫还有事情要跟太子殿下商讨，告辞了。荆轲，请手下。珍重。田光先生这是怎么了？怪怪的，怎么说的跟生离死别似的？也对啊，你此行这么危险，田光先生与你亦师亦友，还有所感慨，也在情在理。田光先生，本宫不能让你这么做。殿下，我们已经商议多次了，这是唯一的办法。但是，一定还有别的办法。没有其他的办法，除非我死。秦王是不会相信荆轲的。有了都抗地图，再加上樊将军的头颅，他岂能不信？殿下，你认识嬴政多年，理应了解他多疑的性格。如果我还活着，他就一定会猜到所有的事情都是你我一起策划的。但是，如果我死了，把消息放出去，就说我田光得罪了太子殿下而被杀，所有叛秦一事的责任都推到我一个人的身上。如此一来，荆轲去秦，便不会有人起疑心了。就算失败，这把火也不会烧到太子殿下和燕国了。本宫明白，但这件事我们再说吧。先生，你快起来。先生，先生，先生。殿下，燕国和天下就交给你了。田光死而无憾。先生，荆轲，老夫先走一步，黄泉路上等你。先生，先生。哎，真奇怪了，兰儿那小姑娘呢？平时她总爱缠着你，跟前跟后的，怎么这几日不见她人影啊？大概昨天晚上没睡好，今早未起身。荆轲，你别老把我秦舞阳当成呆子。
就算我是个呆子，我也知道兰儿她有多喜欢你。我看她最近躲着你，肯定是不希望看你去送死。我说你这个人也是死脑筋，都到这个时候了，你就不能对兰儿好一点吗？你抱抱她，说说好话。就你这样对一个好姑娘，我秦舞阳都看不下去了。秦舞阳，你挺关心兰儿的。女孩子嘛，都有自尊心，你不知道。我经常故意说一些傻话，整天缠着兰儿，就是为了逗兰儿开心一点。其实有些人说些闲话，我也觉得没什么关系。看来我看错你了，你这个人还是有很多不错的地方。算了吧，现在你说这些已经没用了。等你死在秦国，我肯定回来接收兰儿，让她一辈子不伤心难过。好啊，我比谁都希望有人能带我照顾好兰儿。廷尉大人到。臣李斯参见大王。廷尉，有何事不能在朝上说，要深夜求见？臣冒犯，实因此事事关重大，臣一掌握证据，就即刻从府中直奔王宫，还请大王见谅。什么事这么着急？臣受大王之命，派出数队密探前往楚国暗中访查，果然有所斩获。呈上来。大王，您真是料事如神。有人从宫中暗中向楚国输送我大秦之战略，这里面都是从那些被捕获的逆贼当中查出来的线索。臣详读之后，就已经推测出，皆出于朝堂之意。只是盘问这些逆贼数日，始终没有找到真正的幕后主使。或许这消息已经被转了很多手，这帮奸人十分小心。寡人知道了。那大王您就不想再继续追究下去吗？方才你说已经捕获了几名逆贼，这么说，南楚的线报已经被我们突破了。寡人推测，这幕后的主使应该很快就会浮出台面。那大王您不想先下手为强，就不怕逆贼心虚出逃吗？他要是逃到南楚更好，那就遂了寡人的心愿。要是他想继续留在我大秦，那就要看看寡人觉得他有没有可用之处了。左相大人，有何事来急着见本宫？夫人，事情到了这个地步，我也不拐着弯说了。近1年来，本官和楚将项燕暗中费心搭建的眼线，似乎都被秦国给一一击破了。大人，您这是什么意思？为了将秦国的战略传递出去，自咸阳到南楚，于上、房岭、西岭，再到郢都，这一路上都有我们的线人暗中传递密信。可近来，数位线人皆被捕，经严刑拷打，恐过不了多久，本官的计划就会暴露。大人的意思是，大王他……如此可能，本官也不确定。虽说这些密使对大楚都是忠心耿耿，暂时不会把上线供出来，而他们
也无人知晓身在秦宫的泄密者是谁。但是，一旦罪名坐实，大王是绝对不会放过我的。大人，这是做什么？快起来！不，本官，不，我兄妻在此以大楚公子的身份恳求夫人，求夫人救救大楚吧。夫人，您总说远嫁入秦，真心并不是图秦王后位，只是希望能以六宫之主的身份为大楚谋福。您我都知道，如今天下的局势已经到了万分危急的程度，汉魏赵已灭，我大楚和齐燕苟延残喘。若哪日郢都有难，我雄起再怎么说是楚国公子，还能保大楚血统。可夫人，本宫明白了，你的意思是，让本宫去面见大王，向大王坦白，我就是那个密谋反秦、秘密将大秦战略送往楚国的主使。夫人，万万不可啊！夫人，夫人，您要这么做，南楚全境的百姓和军士都会感激您的。夫人，万万不可啊！夫人，夫人，万万不可啊！夫人，夫人，万万不可啊！夫人，夫人，夫人。夫人，我想好了，我答应你，我去面见大王。兄齐，你听好了，你此生此世不能做任何有负大楚的事，否则本宫化作厉鬼冤魂，也一定会找你报仇的。大楚的复兴就托付给你了。雄齐，遵命，请夫人放心。夫人，万万不可啊！夫人，夫人。高监离，他怎么来了？高大哥，你要去刺秦是不是？荆轲，我对你太失望了。我让你保重自己，不要被人利用，没想到你被利用的还挺彻底的。为了燕丹，竟然要搭上自己的性命。高大哥，太子殿下不是你想的那样，他对待我们总是忠心诚意，
他真的是为了国家，为了百姓，国家百姓。你明白吗，荆轲？我早说过，那不过是他的心计，他的城府。你看看现在的情形，你既然要牺牲自己的生命，去换取腐败燕国王室的苟延残喘，这到底有什么意义？这一切不都按照严丹的计划在进行吗？荆轲，你不是愚笨之人，难道在你的内心就没有察觉到，在严丹他那真诚外表之下，包藏的不过是肤浅的私心罢了？对，严丹是在利用我，可我何尝不是在利用他？高大哥，我所求的正是这样一个机会。无论如何，秦王，我杀定了。我不是为了太子殿下，我是为了我自己。我。既然如此，那你就先过我这一关吧，高大哥。你打不过我的，我想试试，看是你的葫芦剑强，还是我的烟香剑高。住手吧，高大哥！你难道没有发现我已经手下留情了吗？我不会停下来的，就算是死缠烂打，就算是打得再难看，我也要阻止你去送死。为什么？为什么你们每个人都不明白？我就是要杀了秦王！我恨他，我恨他灭了我魏国，恨他害死了我师父，恨他害那么多人家破人亡。这份仇，就由我荆轲给他们报。你们谁都别拦着我，我必须去！呀！荆轲，既然是为了天下，那就全力以赴，不留悔恨。
姐姐近来如何？还好，就是有些想家了。我们南楚啊，天暖雨多，到了春天的时候，处处都开花。入了夏，宫里处处都是新绿，朝气蓬勃的，不像这秦宫，周围都是沙漠，连个园子都没有，不是苦寒就是酷暑。你知道吗？那个时候，祖太后还在园子里种花。她说，闻到了花香，就仿佛回到了家。姐姐，你这是怎么了？啊，没有。一想到母国，就想回去看看，一时感慨罢了。是不是楚国那边有什么事让姐姐烦心了？丽儿啊，姐姐以前做了很多过分的事情，你能不能都原谅我呢？姐姐，那都是多少年前的事了。丽儿心里也明白，当初姐姐为难我，还不都是为了祖太后和楚国？姐姐的心思，我何尝不明白呢？那就是原谅我了。我心里宽慰多了。哎，对了，这些都是我从南楚带来的。入了宫这么多年，也没好好照顾你，你收下，就当是我的一份心意。这怎么成呢？姐姐，这些可都是你的家传之宝。再说，丽儿刚才也说明了，丽儿心里真的没有记下那些事。我这个俗气的公主，除了这个，也没有什么其他的可以送给你了。你要是拒绝，就是拒绝姐姐的心意。姐姐，是不是真的有什么心事？你可以跟丽儿说啊。有时候回头想想，觉得人真的是很渺小，不管怎么努力，怎么拼搏，也改变不了这世间的局势和命运。以前母后总说我个性强，说如果我身为男儿，不是成王就是丞相。没想到到了这个年纪，就体会到了，如果身为男儿，或许还能为我的母国做些什么。丽儿，你是个奇女子，眼界不凡，又有武艺在身。如果你是一个男儿，你一定是一个身手不凡、举世闻名的大将军。只可惜你现在身在秦宫，委屈你了。丽儿，听姐姐一句话，不管大王如何盛宠你、疼爱你，你永远都要记得，为你自己留一条后路。不要尽信他说的话，因为在他的心中，他没有真正的相信过任何人。对像他这样要雄霸天下、成为千古一帝的人来说，任何事物只要与他的利益相违背，都是要被牺牲的。即便是他最爱的嫔妃、臣子，甚至亲人都不留。即便他平时在你面前装出一副大义凛然的样子，那都是因为他隐藏着太多肮脏的秘密，不为人知罢了。姐姐，丽儿，
金青，秦青，请。金青，我有幸请到魏大侠，护送你到咸阳。太好了，那就有劳魏大侠了。田光田老爷子呢？他不是最挺金少侠了吗？这么重要的日子，怎么没看到他？田光先生他出了远门。远门？去哪儿了？怎么挑在这个时候？田光先生交代，金少侠，他会在那边等你。在哪边？你们到底在说什么呢？两位勇士，本宫先干为敬。太子殿下，荆轲此去，生死未卜，我敬太子殿下一杯，第一杯酒。金少侠，为了燕国，为了燕丹，做出这样的牺牲，我实在无以为报。望来世，金少侠为君，丹为臣，让我来服侍你。太子殿下，其实开始我答应去刺秦，并不是为了燕国，也不是因为你。而是为了天底下那么多在秦王暴政欺压下惶惶度日的百姓。然而你呢？你也不是为了燕国，不过为一己私欲罢了。我现在看清楚了，你之所以把什么天下大义挂在嘴边，不过是为了让自己好过一点罢了。您说是吗？太子殿下，大王到！荆轲他说的对，我杀他不光是为了万民，还有我恨他入骨。至秦那些年，我与他同为王族，但身为质子，处处受人轻贱。谢大王。燕丹。我告诉你，等到500头马上缴，到那个时候你再走吧。我杀他是为了燕国，更是为了我自己。不过现在，我还是要感谢你，帮我创造了杀嬴政的机会。不管为了谁，我们的目的是一样的。你说是吗？太子殿下，我再敬您一杯。夫人有何事求见？大王应当明白，臣妾为何上殿，不是吗？大王，暗中向楚国递送密信的主使，就是臣妾。臣妾遣人窥探大秦战略，制成密信。此举已有年余，如今此事已被查获，
臣妾深知犯了叛秦大罪，大王要杀要剐，若儿绝无二话。夫人方才说的，可是真话？臣妾何须为了寻死而欺瞒大王？你不是为了寻死，你是为了保护某人，对吧？寡人知道，暗中向大楚递送密信不是你主使的。若儿，若是你能在大殿上向我坦诚一切，寡人不是不能原谅你。公主出嫁，两国联姻，臣妾从一开始嫁到秦国，说白了，为的就是我大楚的利益。这些年来，臣妾汲汲营营求取后位，为的也是我大楚的利益。如今事已至此，想必大王也不会再疼爱臣妾了。那么，是被大王打入冷宫，清冷孤老，还是被大王以死罪处决，寻个痛快？又有什么区别呢？若儿，是寡人对不起你。自从你入宫以后，寡人就没有好好疼惜过你。因为在寡人心里，你不属于寡人，你是属于祖太后的。无论你再怎么努力向我示好，在寡人心里，自始至终都无法信任你。这个道理，你应该懂吧？如今和昌平君比起来，寡人确实不需要你了。中常侍，微臣在。你去准备准备。送夫人上路。诺。大王，若儿，寡人给你最后的仁慈，就是不让你受那么多痛苦。待南楚被灭之后，寡人会将你的骨灰撒在你的故土上。
荆青，一路珍重。太子殿下，我的朋友来送我了。我们就此别过。就此别过。走吧。消息，易水寒，壮士一去兮，不复还。探虎学兮，入交宫。仰天公气兮，称白虹。起来。能为自己的母国而死，我此生便是无憾了。夫人，
相反，我倒觉着从未有过的幸福。这个质子你还记得吧？这是母后留给我的，我从楚国一直带到了秦国，这么多年，一直带在身上。今天我把它送给你，睹物思人。以后你看到它，就当是看到了姐姐。夫人，拿着。夫人，拿着。再过半个时辰，你就让工人进来吧。你就不要来了，姐姐怕你看到我的脸会害怕。夫人，我不走。夫人，别哭了，你哭得真的很不好看。夫人，夫人，我不走。走吧。夫人，我不走。夫人，走。夫人，我不走。走。若儿这一生，只恨自己不是男儿身，不能为大楚、为母国驰骋沙场，抛头颅，洒热血。这是我唯一能为大楚做的最后一件事。生为楚国人，死为楚国魂。父王、母后，若儿来找你了。佑我大楚，早日兴盛。怎么了，青儿？慌慌张张的。夫人，您不是让我请楚夫人过来喝茶吗？是啊，楚夫人她人呢？她悬梁自尽了。什么？她去找大王自首，为救南楚，她偷偷将大秦的战略制成密报，送往南楚。她的眼线已经被捕了，证据确凿，大王便赐了她一段白绫。她人
人已经去了。所以那天楚夫人来见我，是为了见我最后一面。不可能，楚夫人她不会这样的。大王，夫人，夫人。臣妾参见大王。夫人近日不是沉迷于兵法之中吗？寡人听闻，连扶苏和天明叫你去西山打猎，你都没有兴趣，怎么突然来看寡人？听闻大王处死楚夫人，别说是看书了，臣妾连饭都吃不下。大王，到底是怎么回事？楚夫人她真的叛秦了吗？重要的不是谁叛秦，而是由谁来抵这个罪。